蹲下吧。啊，导弹没了，光荣战损。哇，这个为什么这么大？今天每吃一个山竹就会丢一个小猫爪。第二个，妈呀，有点小虫呢。酸酸甜甜的，味道还挺好。哦，谢谢。这是小烧烤，这是小饮料，这是小米汁儿。有没有闻到香味啊？小迷糊了。手，单手开罐。大家出门在外一定要把门锁好，注意安全。看我的客官成色，有这么用。啊。